嗨，大家，我现在在前往挑婚纱的路上。哇哦，这个光真的是吓死人喽！我们要去第米奇试婚纱。我现在的心情其实蛮平静的，我只担心我等一下真的塞得进去吗？我今天已经饿一天了，我今天早餐没吃，我就吃午餐，然后肚子很大，拍得到吗？随便啦，反正就肚子很大，所以今天先试穿完之后再看看有哪边线条需要调整的再说。我现在前面停了一辆公车，脸上就是红光。那这是可以剪进去吗？这是可以用吗？好的，我们刚停完车，也可以。我们刚停完车，现在要准备走路过去。然后这位先生刚刚出门才发现他的银眼剩一只，所以他现在戴着眼镜。然后他决定等一下要先抛弃我，让我一个人先进去试婚纱，然后他要去买银眼。银眼比较重要，还是我不要试，不要这样。今天可以挑一件白纱跟两件晚礼服，挑不出来。好多、哦。我喜欢这件，这件是无袖的，这可以修吗？可以吧，我宴客再努力就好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电塔少女人，我今天是。对啊，为什么你还说你是电塔少女人？哦，这不是我们。好的，我们刚刚看完了所有的白纱跟晚礼服，我现在就选了这几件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白纱，这也是白纱，这些都是晚礼服。然后还特别选了一个短的，感觉很可爱。然后我就不知道等下穿起来会怎么样，不知道我穿起来我会不会哭。哭的原因是因为进不去吗？应该不是吧？然后我怎么这么美？想不到走到这天。现在在里面贴胸贴。期待你要敷脸先先开。怎么会习惯？蛮喜欢的，好像就他了。真的好棒哎！很有勾哎，有勾哎，对啊，有勾。货真价实，货真价实，是有勾的。第一套心得，太美了！我原本以为他塞不进去，就感觉很大只，没想到完美。然后利落的感觉，韩系 girl， 自己说。哎，我觉得这很适合。这件比较肉，这件要上一件一百。这比较比较硬，嗯，比较很。对，比较凶一点。我发现我没有屁股哎，我以为我是有屁股的人。屁股不是可以去淘宝买？啊，你说窄屁股吗？哦，对啊，是真的会有人买假屁股吗？真的，因为我这样算是没有屁股，它就等于是屁股的 new bra。少女，这样是有屁股还是屁股啊？好像有点小，就要很丁，嗯，对，可以找一下，就翘臀裤或是假屁股，这样打它就会出现关键字，翘臀裤，翘臀裤或假屁股。这是我第一件说我觉得不错的。你真的选了很难抉择的东西耶。有一点类似。哦，对，都有点类似。这可以修。不是。可以买跟我们说。不是吗？对对对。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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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准。完蛋了。怎么选不出来吗？选不出来。上面那个好，嗯，怎么讲？纯白。哈哈哈！纯好穷啊！怎么样？屁股？是哦，很好。这让你感觉很瘦哎。对。感觉很瘦。这件背也很。怎么办？大家可以留言说一下我讲了几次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人家知道他在照。OK OK。不是你刚刚镜头拿斜去云顶来，屁股超漂亮。有那个形状。要。赞的。笑场。有女神感的，你穿之前。怎么办？你穿这个跟刚刚的感觉不一样。嗯。而且我刚刚其实肚子一直在叫，肚子很饿哦，然后还这么大。争气点啊！
你的衣服很适合。刚刚这边是有留一格，我刚肉是直接掉出来。每件都只会有偶偶。今天选的肉还蛮好。谢谢。因为那时候可能要穿这么高的鞋，穿这么高的鞋，对，因为脚踝踩起来很漂亮。嗯，就算是十公分。我要买鞋。好。没问题。你想要拍什么样的感觉？因为它其实风格真的是差很多，要配合你想要选的地点。其实我觉得白纱就是适合户外，像这些东西就是适合室内。是东西反过来了，这个可能可以内景。这个我跟 Kona 拍 ，Kona 就融进来了。Kona 比较适合那个白纱那一件。这套你是要？这套一定要出去啊！这套在里面拍很怪。这套很可爱，这套也。这两套你不用抉择啊，它就是这样。所以晚礼服我就不用再看了。等于说红跟这个是一定会的。那就是很难选吧。先您在两个小时内终于搞懂我的衣服规则。白色只能选一件。反正真的很难选。我是你的话，我会觉得第一件就是有蓬裙，因为那是，就看起来很壮观哦。我自己觉得。他刚我以为他说看起来很壮，讲话快一点，少一个字差很多。要不要就是比较通泰啦，比较气势，对，就是平常我们不会穿那样的衣服。对，因为你其他其实后面的就是也有类似，你会身上这种。会，这两件都会选，要选哦，这两件都会选。这两套你不用抉择啊，他等于说红跟这个是一定会。喜欢的，我是不喜欢粉色。看一下嘛，放回去的，好，放回去。跟四号很像的那个，也是鱼尾珠珠转转的。他根本不知道四是哪一个。我知道是哪一个啊。哪一个？刚刚也有拍到的、啊。对，可是如果你选这个，我看到两个金色。对哦，没有啊，金色要淘汰啊，他要淘汰红色。没有，就红色我很喜欢，我是想说再试试看其他的。嗯，好漂亮。好，我先走一点点。Hello。有在看这里的评论？哇，这件其实很漂亮，很漂亮，这件很漂亮，真的。好棒。但是如果你选了这件，你的婚纱就可以换了，对。你就可以选四，嗯，或你可以选长袖。拍照。这件是我觉得最惊艳。终于有一种美呆了的感觉了。哦。哇！他终于发出了一个哦以外的声音了。赞叹声。这个厉害。就是这一件。要选他，但他要换掉谁嘞？这种你结婚可以穿啊。嗯，我刚也是在想。对，看你照片比较多变。恭喜你。恭喜我。因为你跳出白纱的痛苦了。所以如果我选了这一件，我白纱就是三四长袖的这样子，就是我第一件说，哎、欸，这件上面没有东西的，对，有袖子，对。那刚刚那个花花的跟短的。好的，橘红色你觉得如何？我蛮喜欢橘红色的，是吗？因为很，那你肉挤出来呢？很不一样啊。那你说我肉挤出来？怎么会呢？你好说啊。但是因为尺寸吧，我觉得比较特别了。不要再玩游戏了，你怎么有心情玩游戏啊？我这我已经想办想好了。现在时间是晚上9:30，然后我们就是总共试了2.5小时，你觉得累吗？蛮累的，其实，但我觉得你挑到自己喜欢，就觉得很开心，值得。好，没关系，他不重要。我们最后就是五套白纱里面就选了第三套是透肤袖子的，然后就讲大露背的那一件，然后晚礼服的话就选了那件红红色的短裙。有最后试穿的那件花花蓬蓬的，喜欢，然后就觉得应该三套拍出来都可以有不一样我的风格的感觉。没错。你自己最喜欢哪一套呢？自己我最喜欢晚礼服的那个很多花的那一套，那一套是他唯一有超棒，就是惊艳到的感觉的那一套。对，那件真的蛮惊艳，拭目以待。
他刚去看完，有什么好试回台的？今天就是来地名这边挑婚纱，然后其实因为之前朋友在挑婚纱的时候就一直有在讲地名这个品牌，就觉得是非常精致，然后我就一直很期待来这边试婚纱，然后刚刚整个体验就觉得非常的舒服、明亮、宽敞，然后 Anna 非常的亲切，帮我挑了很多觉得也很适合我的款式，然后我自己穿起来也非常喜欢，真的非常感谢他。啊，我现在要做结尾吗？我没有做过结尾，这边的结尾。门都关了耶，我们关到就是人家关门。好啦，那今天时间也不早了，明天不好意思，进去哦，不好意思，他要增肥，对，我要减肥，对，刚刚就虽然说都穿得下，都塞得进去，但是再穿布萝卜色那件，就是有点肉会有点溢出来，你说挤出来，要挤出来，不小心挤出来，对，那希望下一次5月13号就是拍婚纱的前一天会来再试穿一次，希望那时候。就可以看到成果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小铃铛。谢谢。好，大家拜拜。拜。等一下，我觉得你们两个如果开频道啊，形象都会毁。就是那个 IG 的形象好像一样酷的，不太一样。